我们今天无法选择做贵族还是做农民，那个时代过去了。我们所面临的所有的生活条件都不是都在我们做决定之前它已经客观存在了，是吧？我现在想象我王德峰成为拥有良田万顷的大地主，这是不可能的，是吧？拥有了等于没拥有，为什么？如果我没有足够的资本来经营这个良田万顷的话，我拥有这个土地对我来说只是法律上认可而已，它将被荒芜在那里。这种法律上批准我的对这个土地的所有权其实是一纸空文，因为今天的人类的社会生产性质变了。今天人类的社会生产的目标是什么？价值的增值。500块钱要变成600块，这才生产的目的呢。假如你土地上产出的东西卖到市场上去，以今天市场这样一个价格出售，你哪怕丰收了也没用，你发现一算成本都没有捞回来。在这种情况下，你只能把土地荒芜在那里了，除非你有足够的资本来经营一个资本主义农业，对吧？所以我们无法做别的了，在资本时代了嘛。于是你选择你怎么花钱吧，是购买生活资料还是购买生产资料。假如你购买生产资料，你就拥有一种力量啊，让没有生产资料的人的一部分的劳生命时间由你来支配。于是这条经济施设倒改写了，经济施设有范畴建构，是吧？范畴是很好的，资本啊、工资啊、商品啊，经济学都在讨论它，你把它清洗掉，这句话的改写。生产资料行使对活劳动的支配权，就这样解释了。至于这个权落到谁手里，取决于我们所做的选择。假如我选择拥有生产资料，是吧？那么这个生产资料在我手里，它本身固有的权利就在里边。上面是经济施设，下面叫什么？事情本身。这个叫事情本身，这个叫什么？经济事实。看来我们正在做一番工作，把经济学家所提出的经济事实中的范畴找出来，并且把它清洗掉。一旦把经济范畴清洗掉，那个经济事实就还原为什么？事情本身。我们要做还原，我们也可以找政治事实，因为政治学家们正在讨论政治事实呢，你也把这个 fact 事实里边隐藏着的范畴找到，并把它清洗掉。
我们将获得另一种事情本身。法的事实亦复如是，每一条法学家讨论的事实，你也把这个事实当中的法的范畴清晰掉，你也会获得事情本身。提出这一条原则的就是马克思。我们现在已经知道了，就哲学领域的人知道这种做法叫什么，有一个名称的叫现象学还原。明确把它提出来的是20世纪的德国哲学家胡塞尔。这个名词叫现象学还原，这个名词啊，来的比较晚了。这个名词出现的晚，不等于没有做过这件事，马克思就做了。马克思发动哲学革命，就是要清洗什么事实中隐藏的范畴。于是把这事实表达为事情本身。好，我们接着来讲啊。我们发现每一条事实，社会事实，其实自然事实也是被自然科学的范畴建构的，性质一样的。物理事实前提是物理学范畴，化学事实前提是化学范畴，生物学事实前提是生物学范畴，性质都一样的。知识，今天人类的知识的特点就是这个，要用范畴体系的。好，每一条事实都是范畴建构的，范畴与范畴之间有逻辑关系，对不对？于是每一条事实被规定为它本质上是理性的，合乎理性的。为什么合乎理性啊？因为它是范畴与范畴之间的什么逻辑关系。既然是逻辑关系，当然理性可以讨论它了。一个超逻辑的东西，非逻辑的东西，我们就称其为非理性的，是吧？比如说资本雇佣劳动，这是一条经济事实，它完全符合理性。这理性的基础就是价值这件事，价值就是等价交换，独立的个人平等的见面，以一个统一的尺度交换劳动产品，这个尺度叫货币，没有任何别的因素掺杂其中。假如我运用某种政治权利强制的实行不等价交换，是吧？那就脱离经济了。那么经济学一定要指出你是错了。所以经济学讨论的经济事实全是合乎理性的，因为它合乎理性，所以我就有理论可以上去嘛。然后现实生活、经济生活发生毛病、问题甚至危机的话呢，指出导致这些危机的原因是什么？非理性行为，然后我们加以纠正，是不是这样？于是经济学成为当代显学最显要的学问，是吧？在经济学的这样一种科学的自豪态度当中，掩盖了一个基本的真相：经济活动的领域本质上是非理性的。